曾经叱咤帝城，如今而落得这个下场。3年前，沈庭川救了我。别吓着你吧。而我爱上他的那一刻，每一步都做错了。沈庭川，要是你不跟我结婚，我就在这个节骨眼上告你强奸，让你名誉尽毁。江依然，你这个不知廉耻的女人，你竟然给我下药！我江依然想要的东西，就必须要得到。你把我当什么了？我不择手段嫁给沈庭川，最后却让整个沈家蒙羞。妈，妈，你没事吧？不长眼的东西！结婚3年，沈庭川从来没碰过我。沈庭川，沈庭川，原谅我。最后，因为我的放纵，把我放到了偏远的私宅。不管不问。沈庭川，如果有来世，我一定离你远远的，绝不纠缠你。江小姐，你要的茶。我这是重生了。小月，江小姐，你怎么了？哦，没什么，我渴了。啊，现在不凉不热，刚刚好的，给你。这么没规矩，还帝城豪门大家千金呢，笑话！你指望不择手段逼男人娶她的人，讲什么规矩啊？江小姐，你别生气，他们就喜欢胡说八道，我这就去教训他们。哎，等等，江小姐，算了，他们说的是事实。江小姐，你说什么？敬茶，我现在是刚摔了敬老夫人的茶。江小姐，你怎么了？老天爷啊，你让我重活一世，可为什么偏偏选在我已经酿成大错，与沈庭川结婚的日子，而且刚刚还摔了敬老夫人的茶，怎么办呢？江小姐，您说什么？申总好。沈庭川来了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江依然，这就是你想要的吗？上一世，沈庭川这么问的时候，沈庭川，我江依然想要的，不管怎样都要得到。江依然，你真是我见过最卑鄙无耻的女人。现在你还对我妈出言不逊，江依然，你还有点基本的规矩吗？规矩，
我江依然的规矩才是规矩。你，我说，你不是很能说吗？说我怎么骗了你的感情，又骗了你的身子，怎么现在不说了？闭哑巴了！江依然，你想当沈夫人你就当着，但别想我再会多看你一眼。廷琛哥，外面宾客都在等着你呢。苏浅浅，上一世她恨透了我。江小姐，你快出去和沈总一起招待宾客吧。上一世喝多后，我和苏浅浅直接吵了起来，最后闹得沈家颜面尽失。小月，你替我出去解释一下，我身体不太舒服，不能继续招待大家了，让大家多多担待。还有，你以我和沈庭川的名义，给今天每个来的宾客多加送一份答谢礼。江小姐，你今天没事吧？没事，你快去吧。哦。今天总算是有惊无险的过去了。这沈总夫人，我是一刻都不想当。一切都还来得及。重活一世，我一定要跟沈庭川离婚。沈庭川，如果有来世，我一定离你远远的，绝不再纠缠你。不要！哎，完了完了，来不及了！这个江依然啊，太不是个东西了。文熙，这几天我住过来，给你撑腰，看谁还敢欺负你。哪有这么夸张啊？哪里不夸张啊？啊，刚娶进来的儿媳妇敢在大庭广众之下对你摔碗摔碟的，以后还得了？这要我说，就不应该让庭川娶她。可庭川毕竟跟人家那也是他自找的，他哪里有女孩子的礼义廉耻啊？文熙，你该不会在等江依然吧？你是不是还给他准备了改口费？你呀你，昨天没见识到他的厉害吗？啊，整个帝城有谁不知道他是个目无尊长的人？哎呦，要我说，我看他绝对会睡到日上三竿。那我们就不等了，我吃好了，你们慢慢吃吧。妈，我来晚了。妈，早安，儿媳来晚了。姑妈早安。他竟然会顾及身份，刻意起来问个早安。既然来了，那就坐下。哟，这不也挺懂礼貌的吗？江依然，你少在这里装模作样的。江依然，要再敢对我家人不敬，我一定不会轻易放过你。我不知道姑妈在说什么。不知道我在说什么啊？江依然，我看你呀，也不是嫁不出去的样子，为什么非让我们家庭川娶你？对不起，是我的错。江依然，你葫芦里到底卖的什么药啊？你不是帝城有名的骄横跋扈吗？这就认错了？以前是我年幼无知，做事莽撞，现在已经结婚为人妻，当然要多学点礼仪规矩。
妈，我今天特意带了茶，想重新给您敬茶。江依然，你这一副姿态是做给谁看的？妈，请喝茶。妈，我知道您心脏不好，这茶是特意从江家带过来的，对心脏好，您尝尝。江依然竟然会关注我妈的身体。江依然，你别以为这么做我们就能原谅你。我知道这件事是我做的不对，现在也只有一个办法可以弥补。什么办法？离婚。离婚？江依然，当初你费尽心思想要嫁给我，现在又要离婚，你到底什么意思？请你相信我，我是认真的。你嘴里没有一句实话。不管沈总信不信，我都是认真的。我已经认识到了自己的错误，不想一错再错。你说的倒是容易，你们结婚前前后后，媒体报道了好几个月呢。你这刚刚结婚就离，媒体不知道又把我们听川写成什么样。那就等1年之后，风波过去，我们再离婚。我会向媒体澄清，一切都是我的问题。这1年里，我会扮演好沈总夫人的角色，不管沈总是再娶还是怎么样，我都不会干涉。江依然这是又在搞什么把戏？伯母，姑妈，浅浅来了。庭川哥，伯母好，我都好久没跟伯母说话了，特意来陪您说说话。明明昨天才刚聊过。庭川哥，我今天可以住下吗？浅浅呐，你和我们家庭川青梅竹马一起长大，你要住下来，我看谁敢说一个不字。江依然，我倒要看看你能装到几时。果然。苏小姐可以多住几天，有什么需要或者缺什么东西的话，都可以找我。妈，姑妈，没什么事儿的话，我就先回屋了，你们慢慢聊。哎，等等，这就是你说的要扮演好沈夫人。浅浅住哪里，吃什么，你不得安排一下吗？苏小姐之前来的比较多，厨房应该清楚苏小姐的口味，照做就是。至于住哪儿，就住朝南的那间客房吧，离沈总的房间近，也方便沈总照顾苏小姐。对了妈，我那儿还有几盒好茶，待会儿让小玉给你送过去。他这是闹哪样啊？难道他真的转性了？怎么可能？走着瞧，就他那德行，不出3天必作妖。幸好今天没出什么大岔子，看来以后得躲着点沈家人走。1年以后，桥归桥，路归路。沈庭川，这辈子我绝对离你远远的。沈庭川，你干什么？江依然，你对我妈到底做了什么？没有，她怎么了？你还装！我妈的病情一直平稳控制，从未复发过。今天喝了你给的茶叶就口鼻出血。江依然，你到底给她下了什么毒？我没有给她下毒，我发誓，我要是给你妈下毒，我不得好死！江依然，你说的谎话还少吗？你以为你发个毒誓，我就会相信你吗？不管你信不信，污蔑你确实是我做的不对。1年以后，我绝对会跟你离婚，还你自由的。在这期间，我绝对不会做任何有损沈家的事情。庭川哥，你快去看看伯母吧，伯母的病情更严重了。
江小姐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怎么会这样？不行，要是出了事，沈庭川肯定会把这笔账算在我头上。口鼻出血，文心，老夫人这是心急复发，快，备车，去医院。等等，老夫人这心急，目前不能贸然移动，否则后果严重啊！那该怎么办呢？其实有一种药可以缓解老夫人的病情，什么药？什么药？你倒是说呀！是一种百年稀有中药材研制的紫珠丸。我记得中医世家江家就曾做出2枚紫珠丸。江家，我想起来了，我在整理夫人的陪嫁礼单时，是看到过紫珠丸。这个紫珠丸重金难求，既然夫人有，赶紧拿过来给老夫人救病啊！孙医生，你不了解江小姐，她心胸狭窄，是绝对不会把这么贵重的东西拿出来的。这人命关天，总得问问吧。姑妈，你怕不是忘了，伯母就是喝了江小姐送的茶才犯病的，说不准就是她在茶里下毒了，又怎么会把这么贵重的东西拿出来呢？庭川，你去找江依然问问，让她先把药拿出来。你妈是个体面人，要是让她落下什么不好的病根，比杀了她还难受呢。妈，沈总赶紧拿个主意啊！如果没有药，赶紧送去医院，不然2头来不及，老夫人连命都难保啊！江依然这是想羞辱我，让我去求她，但什么都没有妈重要，那我就如她所愿。青川哥，江依然心思歹毒，你即使求了她，她也绝对不会把药拿出来的。谁说我不会把药拿出来？药拿来了，赶紧给妈服下。不能服，她既然主动把药拿过来，不知道又在耍什么花招，拿捏庭川哥，拿捏沈家。哎，苏小姐你，我说过，我是绝对不会做损害沈家的事。我看你就是故意害伯母，然后再拿药出来装好人，让庭川哥对你有所改观罢了。我可没这么想。你为了嫁给庭川哥，下药爬床、污蔑逼婚，什么下作手段都做得出来。现在又想拿伯母的命做要挟，我看这药也有毒。现在是人命关天的事，我没时间跟你废话。沈总，你赶紧做决定啊！庭川，虽然江依然不是什么好东西，但是他也不敢对文心怎么样啊。我知道你不信任我，但是现在情况紧急，妈等不了了。江小姐，如果你故意刁难不给，我还能相信这药是真的。可你现在主动送药过来，江依然，你到底是什么居心？沈庭川，今天我就亲自试这个药，要是这个药有任何问题，我就给你妈陪葬。你自己做决定。沈总，老夫人真的快撑不住了。庭川，江依然亲自试了药，应该没问题了吧？江依然，你这次又想耍什么花样？文心，妈，文心，文心，哎呦，你终于醒了！哎呦，文心，江小姐，今天是你回门的日子，您真的不打算叫上沈总吗？沈总，是江依然让你来告诉我跟他一起回门的吧？不是，告诉他那个，我不会回去的。我是想告诉你，夫人她自己回门了。什么？回门这样的日子，他没闹着让我跟他一起回去，自己一个人回去了。哦，我知道了，昨天我好像不小心伤了他，
他肯定是回娘家告状去了。各种编排造谣我家暴。陆枫，你带些礼物跟过去，帮我盯着点江依然，看看他到底要长什么幺蛾子。好，我现在就去办。看来明天的新闻要说我家暴新婚妻子了。江依然，你最好不要作死。一会儿啊就能见到男人了。爸妈，我回来了。来，妈，我终于又见到你们了。然然，你这是怎么了？是不是受委屈了？没有，我就是有点想你们了。逼婚强嫁过去，那沈家怎么可能善待你啊？事已至此，你就少说两句吧。然然，你跟爸爸说实话，那沈家到底对你怎么样啊？你少说两句吧，女儿好不容易回来一趟。爸，你放心吧，就我这性格，肯定不会受欺负的。性格要强，不吃亏是一回事，心里委屈是另外一回事。爸，我喜欢沈庭川，能嫁给他，我很高兴。不过，要是哪天我不喜欢他了，大不了就离婚嘛。哎，你看看啊，你看看你惯出来的好女儿。江小姐高明啊，现在就开始为1年后的离婚做铺垫了。我们就然然这么一个女儿，肯定事事为她着想。我才懒得说。然然呐，既然回来了，住在家里多玩几天啊，让你妈妈给你买点衣服、黄金啊、珠宝啊、翡翠，回去的时候带上啊。爸妈，我这次不想带那些东西，我想带点医书和药材。医书？要是哪天不喜欢了，大不了就离婚。不喜欢了就离婚？江依然到底想干什么？哎，沈总，我手机。江依然他到底把我当什么了？他还说什么了？夫人说，她别的什么都不要，就要点医书和药材。医书、药材？是啊，2箱的医书，好几箱药材，这会儿都送到夫人房间里了。哦，对了，还有一个外国的钢琴。江依然，他又想搞什么名堂？可能他真的担心老夫人的身体吧？难道江依然是想为我做出改变，讨我欢心？痴心妄想！沈总，1天没吃饭了，喝点汤吧。夫人做的，最近不光研究医术，还研究了菜谱，挺好喝的。他做的，是不是也是他交代你过来送给我？不是啊，夫人正好在做汤，看到我就让我尝尝，我觉得挺好喝的。他做的汤，还让你喝？对啊。哎，夫人最近好像变了一个人呐。他肯定又是在试图讨好我。夫人最近好像都在避着您呢。他这是欲擒故纵。下次再聊啊。那个饮水机坏了，就一点热水了，给你吧。沈庭川一犯胃病人就暴躁，等会儿没有热水吃药，别再迁怒我。
上次就是喝了你弟的东西着了你的道，这次你别想再骗我。你鬼鬼祟祟在这里，等的就是这一刻吧？故意制造偶遇。我先来的，我怎么知道你会来？你江依然想干什么？不是有的是办法吗？你爱怎么想怎么想。难道真的坏了？江依然，日上三竿了还在睡觉，有没有当儿媳妇的样子？干嘛？姑妈，怎么了？你既然嫁进沈家了，就应该承担起儿媳妇的责任。文心身体不好，以后这养生馆就交由你打理了。养生馆交给我打理？对，赶紧收拾一下，我带你去店里。江小姐，这好端端的，沈姑妈怎么突然要你打理沈家的产业啊？放心吧，姑妈就是个纸老虎，她心眼还没我多。听周哥，姑妈把江依然带去养生馆了。去干什么？姑妈说要把养生馆交给江依然打理。胡闹！养生馆是我爸生前的心血，怎么能交给江依然这个不学无术的女人？江依然她诡计多端，姑妈性格直爽，她一定是被江依然给骗了。小贱人，还想管理公司？平川哥不会。吴经理，以后这养生馆啊，就交由夫人打理了，你好好配合一下。交给他？虽然夫人也算是名声在外的风云人物，但从来没听说过她会打理生意啊。她不会就学呀，要是连这点事儿都做不好，还怎么当我们沈家的儿媳妇？吴经理，你去把公司这3年的财务报表都拿过来。您看得懂吗？你去拿就好了。行，我这就去给你拿。这可不少呢。天哪，这么多！哎，沈总，你怎么亲自来了？姑妈，你怎么在这里？你妈最近身体不好，这沈氏集团啊又特别忙，我就想着这养生馆就交由依然打理试试。交给他？别说打理养生馆了，恐怕连账都看不明白吧？沈庭川，你未免说话也太武断了吧？不然呢？你江大小姐可是奢侈品店的扫货女王，娱乐新闻的常客，整日只知道玩乐的主，怎么打理养生馆？不如我们打个赌。什么赌？你把养生馆交给我打理1个月，要是我能扭亏为盈，那1个月后你就陪我回江家参加我父亲的寿宴。一同回门宴，下个月我爸的寿宴会有众多亲朋好友，沈庭川无论如何都得陪我走一趟，不能再让爸妈担心了，更不能让外人看他们的笑话。好，反正你一个绣花枕头，不出1个月，肯定就知难而退了。江小姐，我记得你之前从来没有看过财务报表，怎么现在突然就懂这些了？其实我不懂啊，那你怎么还敢打赌？不会就学呗。我现在问我大嫂。大嫂，救命！10万火急，您快告诉我，我该怎么挽救下这个养生馆啊？我怎么没想到呢？大嫂果然是个天才。
养生馆那边怎么样了？沈总，夫人还在养生馆，大家都在陪她加班。加班？去养生馆。哎，沈总，您是要去接夫人吗？江依然诡计多端，这个点了还在养生馆，一定有猫腻。夫人有什么吩咐？吴经理，我有一个大胆的提议，把养生馆打造成娱乐场所。这沈老爷子军人出身，这养生馆的推拿技师都是招的退伍军人，一群大老粗，怎么能这么风产呢？娱乐场所，果然只知道玩乐。我说的不是那种娱乐场所，是把纯养生馆打造成养生轰趴馆。我们这附近不是有很多大学吗？那大学生的需求就是娱乐聚会啊，不仅可以推拿按摩，还可以下棋、搓麻、看电影、泡澡，这样娱乐和养生一体化。哦，最重要的是可以把江家私藏的泡浴方子拿来用，到时候让我爸放出去点风声，有我们中医世家江家的兜底，那肯定能得到推崇的。这能有人来吗？江家在帝城的中医馆共有10家，全国的话有几万家吧。那么多，沈家的养生馆全国才10几家。保守估计的话，每家中医馆每天接待的客人大概是2万左右。啊，这么多！只要让我爸稍微推广一下每个病人的日常养生护理，那我们光是帝城的客人都接待不过来呢。吴经理，到时候你就等着数钱吧。夫人高明啊！不过这么赚钱的买卖，江家为什么愿意把药浴方子拿出来，不自己做呢？因为这个药浴方子本来就是我爸妈专门留给我的，在我的私人别墅里面专门给我打造了一个浴池。最主要，我家不缺钱，江家生意太多了，不做这种小买卖。夫人，以后我老吴任您吩咐，以后您就是我的老板。行了，吴经理，这么晚了，赶紧下班吧。明天我就叫人来店里来整改。好嘞，夫人，您慢走啊。哎呦，沈总，您这个时候怎么在这里啊？路过。那我刚才和夫人的对话您都听到了吧？哎，沈总，等一下。还有什么事？我有句话不知道该问不该问。那就不问。哎，沈总，我直接问吧。当初都说是夫人给你下药逼婚，是真的吗？哎，沈总，您别生气啊，主要是我实在想不通，夫人有钱又有颜，还聪明能干，什么样的男人找不到啊？怎么会强迫你呢？吴经理，我的人品你难道还不了解？竟然连你也怀疑我！哎，沈总，没有，我肯定是相信沈总的人品啊。哎呀，总之您能娶到夫人，算是您赚了，对不对？江依然，别以为让你出去工作，你就可以趁机到处鬼混。你说你是不是又和哪家公子哥喝酒逛街去了？姑妈说的对，我不应该这么晚了才回家，还不给家里报备。不过我是在养生馆加班，而且沈庭川一直陪着呢。沈庭川，你真当然是傻子啊！江依然，我这么说你都不生气？比这难听的话我听得多了。姑妈想怎么骂随便骂，要是需要我配合伤心难过，我也可以演一下。姑妈想骂我的话，多准备些难听的话吧，我会好好配合的。巧舌如簧，目无尊长。沈庭川，你叫我大半夜出来陪你喝酒，
你却一句话都不跟我说。我叫你出来喝酒，又不是叫你出来聊天。嘿，老子抛下美女出来陪你，你有什么话就直说。我嘴很严的，快跟我说说。该不会是因为他？别在我面前提江一然。嘿，还真是他。你说，如果你是我，该怎么跟他相处？兄弟，要我说，虽然被逼婚挺没面子的，这江依然确实也不是什么好东西。但是吧，他长得确实挺带劲儿的。要不如你把他……哎，回家。不是，这才哪儿到哪儿啊，就不喝了？你有病吧你？这都几点了？明天还得上班。哎，先生，您还没有买单。沈庭川居然没买单，这是不高兴了？难道我说错什么了？沈总，1年前老爷子意外去世，您匆忙回来继承，你堂叔沈光宗他非常不满。近来小动作更是不断，有几个大项目因此填进去大量资金。如今全国的材料供应商得知集团现金流有问题，都要求先付款后供货。可是现在一下子付不出那么多钱呐。今天不给供应商付款，就拿不到原材料，我们就无法按时完成订单，到时候就要面临巨额赔偿啊！他们这是想一心置我于死地，我早晚要拔出这个毒刺。当务之急是怎样解决现金流的问题，不然下个月养生馆里老爷子的那些老部下，他们连工资都发不了了。江家生意太多了，不做这种小买卖。最主要，我家不缺钱。姑妈要江一然打理养生馆，是因为这个。姑妈要江一然打理养生馆，是想利用江家的背景来赚钱。沈总，您得赶紧想想办法呀！知道了，我再去一趟银行。之前银行给沈氏集团10个亿的贷款不回笼，是不可能再给沈氏放款了，除非有人能担保。你小心。谢谢你送我回来。客气了，夫人，以后再有事啊，直接叫我就行。夫人，我先走了。这养生馆已经整改好了，先给工人发钱，我们去找经理。走了。呀，沈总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你怎么跟江一然在一起啊？沈总，您不是让我看着点夫人吗？夫人今天正好要来养生馆，司机请假了，我就自告奋勇给夫人当司机了。没出息！沈氏集团那边的人说，想要拿到贷款解燃眉之急，需要有人担保才行。担保？对，这个人必须实力雄厚才行。现在沈氏的状况，哪个实力雄厚的人愿意帮忙啊？你来库房干什么？你别以为我把养生馆交给你打理，你就是这里的老板了。姑妈，养生馆改造已经完成了，我是来找吴经理给工人发工资。哦，还有，后续养生馆的设备和产品开发的支出，沈家打算支持多少？江依然，我把养生馆交给你是考验你的，你整改养生馆却想着要沈氏出钱，你想得美！都这时候了，姑妈竟然还在强行挽救。不是，你也太过分了吧！当初整改可是你和沈总都同意的啊，如今整改完了需要付款，你们就开始耍赖了是吗？哎，江依然，这既然是对你的考验，
这钱必须得你们江家出。这要是成功了，大不了前期投入的钱再还给你们江家。姑妈，这沈氏该不会是没钱了吧？真被我说中了。这只是暂时的，等庭川找到担保人，拿到银行的贷款，就能解决现金流的问题。担保？没想到已经这么严重了。我来做担保吧。我有江氏集团10%的股份，可以以此担保。10%？我就说嘛，沈总娶了你，真是沈家的福气呀。江依然，你别以为这么做，沈家就会对你感恩戴德。姑妈，我没有要邀功的意思。还有，你别以为这么做了，庭川就能喜欢你。你之前用那些下三流的手段逼庭川娶你，现在想让他对你改观，比登天还难。姑妈，我说过了，1年之后我就会和沈庭川离婚。在此之前呢，我希望不要再拿逼婚的事情责难我。哦，担保的事，麻烦姑妈先替我保密。啊？保密？对，不仅对沈庭川保密，对老夫人也保密。哎，江依然，你图什么？你明明知道文心不接受你，庭川也厌恶你，你默默为沈家做这个，这不是个小数目啊！姑妈，我说出来你可能不信，我其实特别羡慕沈庭川之前毫无污点、光明磊落的人生，直到现在我名声尽毁，才知道他失去的意味着什么。他这是愧疚了。我知道有些伤害没有办法弥补，我只是为了让自己能安心一点。至于老夫人和沈庭川怎么想，我也不在乎，只是我不想再和他们有任何纠缠了。不想纠缠？江依然，你凭什么一副受害者的模样？好了好了，放心吧，我会替你保密的。以后我不会再拿逼婚的事责难你了。这是什么？沈总，您说那天晚上夫人做的鸡汤好喝，我特意中午给您订了。这家鸡汤贼盖，你知道吗？啊，没用的东西！苏小姐，你没有预约，不能进来。苏小姐，庭川哥，以我们的关系，见你还需要预约吗？苏小姐，你我的关系只是朋友。庭川哥，是因为江依然拈酸吃醋，所以你才故意疏远我的。拈酸吃醋？那就等1年之后风波过去，我们再离婚。至于老夫人和沈庭川怎么想，我也不在乎，只是我不想再和他们有任何纠缠。肯定是他说了些什么，我现在就去找他。站住！庭川哥，江依然无耻又下作，你作为有风度的男人，不忍对他下手，我去教训他。你来教训他？谁给你的权利？庭川哥，你这是什么意思啊？苏小姐，江依然再怎么品行不端，他也是我沈庭川的人，你一个外人，凭什么教训他？庭川哥，你维护他。孙克，苏小姐，请吧。陆枫，你以后再给我放进来没有通报的人，你就给我去南非。这人又不是我放进来的，今天他又为什么心情不好？你说什么？没事儿。这是苏小姐的爱心便当。还是鸡汤。出去。不是你要？等会儿。怎么了？这个也拿走。谢谢你啊，旱的旱死，涝的涝死。你再多说一句，你就给我去非洲。知道了。怎么说呢这？庭川，姑妈是不是有什么话要跟我说？
有些话呢，我本不应该说的，但是你也知道，姑妈是藏不住话的人。姑妈有话直说。其实，这次给沈氏集团贷款做担保的人是江依然。我知道啊，你知道？你怎么知道的？那天刚好路过，听到了。哇，沈总竟然把偷听说的如此清新脱俗。那算了，那我换一个问题，你老实说，江依然当初真给你下药了？姑妈，怎么连你也不相信我？也。平川，你也别生气，姑妈就是疑惑。你说人家条件那么好，长得也漂亮，图什么？我哪知道啊！啊，好了好了，不说这些了。你说人家现在也帮了咱们，也改邪归正了，你不妨试着接受人家。姑妈，江依然那种女人，我看不上。这个混小子！夫人，你让我们回老家去吧。江依然要赶走我父亲的老部下，岂有此理！江依然不是这样的人，先看看再说。夫人，养生馆经营不下去，都是因为我们这几个老东西拖了后腿。现在养生馆正在整改，我们也不懂这些年轻人的东西，不能再拖后腿了。什么拖不拖后腿的？那俗话说，用人用在刀刃上，那要追责，也应该是追最开始安置你们的沈庭川的责任啊。江依然，你们啊，都是军人出身，应该知道有一句话叫做"胜败乃兵家常事"。难道输了一次就再也不上战场了？我知道你们都是好人，平时夏天天气热的时候，你们也会让环卫工人进店里乘凉。冬天你会让那些流浪者到店里取暖，但是难免会吓到一些客人，而且你们粗糙惯了，客人不习惯。那既然要整改，那就全面整改，也包括我的工作人员。夫人，你这是要整改我们？我打算呢，因材施教，在养生馆设立免费的军体拳，还有8段锦，让你们来授课。我们一定注意说话音量，不再吓到客人。我就说吧，你误会江依然了。姑妈，我知道江依然担保的事，你先瞒着。啊，这2个人真奇怪，都让我瞒着。哎，你不进去啊？不进去了。江依然想得很全面，不需要我过去。啊，对，这个你再确认一下。我看这里，这什么呀？上次开会的时候，行。江依然念叨什么呢？应该可以，行。反正到时候你就按咱们按咱们之前开会的内容，应该没问题。对，上周不是核对过吗？他都不睡觉的吗？你鬼鬼祟祟在这里，等的就是这一刻吧？故意制造偶遇。那个，我真的不是故意在这儿的，也不是刻意设计的，我就是刚刚站久了，腿有点麻。那个，你可能是崴到脚了，我给你检查检查。我刚刚在说什么？不用了，不碍事的。那个，以后你要是在这儿的话，可以出点声，我会马上走的。哎，你看，这养生馆的老板长得真漂亮。哎呀，这要是能亲上一口，
这死也值了。牡丹花下死，做鬼也风流。走。哎，你谁呀你？好狗不挡道，给老子滚开！大哥饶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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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敢在我沈氏集团的地盘上对我老婆出言不逊，我看你们是活腻了。她是沈氏集团夫人，是我们永远不许太差。哎，大哥，我们错了，我们错了，我们错了。滚！是。气死我了！这江依然到底给庭川哥灌了什么迷魂汤，竟然让庭川哥这么维护他？江依然，是你逼我的，我一定要让你从庭川哥身边消失。沈氏集团有急事，我回去想。你办完事过来接夫人回去。庭川哥，别怪我骗你，不管怎样，我都要把你抢回来。喂，沈总，不好了，夫人不见了。什么？小玉被打晕在路边，夫人失踪了。吩咐所有人，给我查。是。江依然，你用卑鄙的手段把庭川哥弄到手，现在还让他这么向着你。既然你那么喜欢下药，那我让你自己也体验一下。放心，他们俩会满足你。苏小姐，是不是有什么误会？我跟沈庭川就是表面婚姻，我们马上就会离婚的。江依然，你当我傻呀？你好不容易弄到手的会离婚？不过，如果你要是被人睡了的话，庭川哥肯定会嫌你脏的。到时候你想不离婚也不行。苏小姐，这肯定有什么误会的。有什么误会啊？沈总，查到了，夫人被打晕带到郊外了。继续查，5分钟内给我找到具体位置。是。你最好给我乖乖听话，我还可以让你少受点气，不然你就等着被他俩糟蹋吧。不能这样做，江家一定不会放过你的。江依然，你仗着自己家有钱，整日一副不可一世、高高在上的样子给谁看啊？今天我就让你体验一下被人欺负的感觉。这个女人现在是你们的了，好好享受享受。放心，交给我们。真好看呐！放心，一定不会像你的。住手！庭川哥，快跑！庭川哥，你别！沈庭川，救我！别怕，我在。庭川哥，你还是留着力气跟警察说吧。庭川哥！
江依然，你知道我是谁吗？我知道，你是沈庭川。你知道你在做什么吗？完了，沈庭川又要大发雷霆了吧？这次即使给我8张嘴，我也解释不清楚。江依然，你怎么能在同一件事情上翻跟头呢？那个，我昨天是被下药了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我也不会让你负责的，也不会拿这件事情逼迫你的。还请你相信我，如果你不愿意的话，我们可以马上离婚。马上离婚？对，马上离婚。你可以把所有的事情全部推到我身上。江依然，你就这么想跟我离婚？当初是你逼着我娶你的，现在你又想离婚？当初是我一时想不开，现在想开了？我就想解决完所有的事情，尽快离婚。凭什么你当初想不开，现在就想开了？这个不知廉耻的女人，你竟然给我下药！原谅我。你听说过花开吗？你们这个干什么？我就是那朵花，我想开了就开了。你耍我！哎你！江依然，我只是想说，我们离婚之前，我们井水不犯河水，互不干涉吧。还嘴硬呢？明明那么热情，虽然是逼不得已吧，但心里一定高兴坏了吧？未必吧，这脸上的巴掌印都这么明显了，难道就是传说中的打是亲，骂是爱？滚！姑妈找我有事儿？1个月前你和依然打赌的事儿，你还记得吧？我们打个赌吧。什么赌？你把养生馆交给我打理1个月，要是我能扭亏为盈，那1个月后你就陪我回江家参加我父亲的寿宴。记得。1个月时间到了，这养生馆什么情况你也清楚，这是这个月的账本。依然他赢了。愿赌服输，我去。这就对了嘛。哎，坐下。姑妈再嘱咐你2句啊，这寿宴上肯定有不少江家的亲朋好友，到时候啊，你和依然表现的恩爱一点，可不能让她在娘家丢脸了。丢脸？我不怕丢脸吗？姑妈，你别忘了，当初是谁污蔑我来逼婚，让我颜面扫地的？姑妈，你放心，我只答应了陪她去参加寿宴，可没答应她给她好脸色看。算了算了，姑妈知道你对被逼婚的事耿耿于怀。总之啊，别做得太过分就行。走了。啊，陆枫，你去准备一些寿礼。对了，那江老爷子平时都喜欢什么呀？啊？还有江夫人了，是不是也得给他哥哥嫂子准备些礼物啊？他嫂子平时对他不错，他哥哥嫂子平时都喜欢什么呀？要不你问问夫人呢？哈，问他？算了，你自己看着准备吧。快去。
死要面子活受罪。来了来了，听川，听依然说你最近很忙，还来参加寿宴，真是辛苦你了。妈，您客气了，给爸祝寿应该的。上次没能陪依然一起回门，已经让我十分愧疚了，给二老赔罪。庭川，你过去因为工作太忙，抽不出身，没能陪我回门。我已经跟爸妈说过了，爸妈应该不会怪你的。对，依然说了，以后我们都是一家人，不用在意这些小事。啊，对，都是一家人，不客气啊，咱们进去说话吧。啊，爸妈，我和依然改天再来看你们。好，路上一定要注意安全。走吧。妈，再见。你先回去吧，我去处理一下绑架你的事情，一定给你个满意的交代。谢谢你啊，还有今天的事也谢谢你。今天的事，我爸希望收到的最好的礼物，应该是看到我幸福，所以谢谢你今天在我爸妈面前陪我演这出戏，我真的很感谢。你对我妈也挺好的。之前紫竹丸的事情是我误会你了，这一次配合你让二老放心，是我应该做的。你放心，我们还有几个月就可以离婚了，到时候就不用再辛苦你陪我演戏了。陆枫，哎，你说江毅然动不动把离婚挂在嘴边，他是认真的吗？沈总，你想听实话？说。据我这段时间的观察，我觉得夫人不像说着玩的。可是，如果他真的想离婚，当初干嘛下有逼婚，非得让我娶她？沈总，我抱着去非洲必死的决心，问您一句：问，您是不是自己酒后乱性？夫人并没有给您下药啊？陆枫，连你也不相信我？哎，沈总，错了！哎，这事谁信啊？这江小姐图你什么呀？这件事我还得好好想想，到底是什么原因让她性情大变的？开车。好。你表弟马上就要毕业了，你也安排个工作让他锻炼锻炼。妈，我跟你说过，我要出国留学。出国？出什么国？你好不容易毕业了，不想着跟庭川分担压力，整天想着往外跑。妈，人家沈氏是做房地产的，我一个学 IT 的能帮什么忙？出国学习能精进我的技术。你，江小姐，是你？是你？怎么，你们认识啊？不认识。我只是刚才听那位姑娘说，她叫江小姐，想着这应该是中医世家江家的大小姐。啊，对，她就是江依然。你认识她？不认识啊。既然不认识，
那你为什么那么惊讶看着他？那是因为我听说你有一个表弟跟你长得特别像，没想到这么帅，有点惊讶啊。对，他们俩长得确实挺像的。这是我儿子林景泽。老话说得好，外甥随舅。这景泽和庭川其实长得都像庭川的爸爸。啊，那难怪呢，表弟好，表嫂好。啊，依然，我们正要出去吃饭呢，要不要一起？姑妈，我吃过了，我就不去了，你们去吧。啊，好，那我们去了啊，走。江依然、林景泽，你们绝对认识。找我来有什么事儿？我想问你，想什么？想让你……哎呀，干嘛吞吞吐吐的？有什么事儿你就直说。我想让你查一下江依然和林景泽。什么？你让我查你媳妇儿和你表弟？江小姐，江小姐，你没烫到手吧？没事。手。对啊，林景泽的手为什么没有残疾？江小姐，你说什么？没什么，我这没事，你出去吧。啊，好。上一世，林景泽的右手残疾，他为了治疗自己的右手，研究各种医药，并开发了智能家庭医生系统，在商场上处处与我爸作对，害得江家破产。我爸急火攻心离世，为什么这一世他的右手为什么没有残疾啊？查到什么了？先别急，喝口酒慢慢聊。说之前，我先问你个问题。问。你实话告诉我，你喜不喜欢江依然？我为什么会娶她？你还不知道吗？换作是你，你会喜欢她吗？那会吧，毕竟江依然长得是真美啊。嘿，不是，我喜不喜欢不重要，现在问题是你干嘛不正面回答我的问题？你到底喜不喜欢江依然？我和她之间最近发生的一些事情。沈庭川，今天我就亲自试这个药，要是这个药有任何问题，我就给你妈陪葬。你自己做决定。我好像没那么讨厌他，但是我还是不喜欢他。你不喜欢他，那我就放心了。我调查到，江依然喜欢的人好像不是你。继续说。我查到，江依然和林景泽在你救江依然之前就认识了。那年江依然在港城旅游时被几个小混混欺负，林景泽为了救她，与几个小混混大打出手。所以，林景泽说见过一面，就是这一面。当时这事儿闹得还挺大，大家都说林景泽与江依然已互生情愫。那他为什么非要嫁给？那就得问问你这张脸了。所以，江依然以为在路边救他的
跟在港城帮他解围的是同一个人。后来见我对他无动于衷，以为我变心了，才下药逼婚。没错，你这推理能力快赶上我了。等到结婚之后，他才发现嫁错了人，所以才性情大变，想要跟我离婚。我也是这么想的。你说这人啊，总要经历些劫难，才能从刁蛮任性变得贤良淑德，不是？劫难？你说嫁给我是他的劫？江依然没能嫁给林景泽，所以才万念俱灰，性情大变。我知道这个事是我做的不对，现在也只有一个办法：离婚。那就等1年之后风波过去，我们再离婚。我会向媒体澄清，一切都是我的问题，不管沈总是再娶还是怎么样，我都不会干涉。兄弟，我知道你被人当做替身的感觉一定不好受，但是在我眼里，你可比那个林景泽强太多了。我要是女的，我一定选你。哎，现在我该怎么面对江依然呢？姑妈，我有件事想问你。你问。表弟他这次回来是打算去沈氏集团上班吗？江依然这就开始打听林景泽的消息了。你说景泽啊？对，姑妈经营公司经营的那么好，表弟肯定也能做出一番成绩的。江依然心里果然还是很在意表弟的。一提到他我就上火。他说他不想上班，想出国留学。出国留学？上一世林景泽可没去国外读书啊。那他不打算一边在沈氏集团上班，一边计划出国吗？我也是这么打算的，谁知道他听不听得进去啊？真是让人操心。上一世林景泽没有出国留学，那他的手就是在沈氏集团工作的时候受伤残疾的。表弟他这么聪明，出国留学肯定也能做出一番成绩。啊，聪明倒是真的，他可是当年的高考状元呢。那肯定是随了姑妈。就是表弟他是铁了心要出国吗？你问那么多干什么？我就是闲聊，随便问问。我高考那年也是状元。哦，对对对，听说啊，当年也是高考状元，你成绩啊比景泽还要好一些呢。哦，对了，姑妈，我突然想起来养生馆还有点事，我就先走了。啊，那你去吧。江依然竟然对我不屑一顾，果然，他心里只有景泽。大哥，这件事只有你能帮我，非常非常非常重要。就是你能不能帮我给林景泽争取一个出国留学的机会啊？江依然居然为了林景泽出国留学的事去求他大哥，你简直就是胡闹！当初你逼着沈庭川娶你，后来要帮人家打理养生馆，出钱又出力也就算了，还把江家的药玉秘方都拱手相送。现在居然连人家的表弟的事情你也要操心，你说说你还要倒贴到什么时候？哎呀，不是，大哥，你误会了，我不是为了讨好沈庭川。那还能是为了什么？就是之前在港城的时候，林景泽为了给我解围，被一群人围殴了，所以我一直很愧疚，就想着说，看能不能实现他的心愿。既然是这样，那行，真是拿你没办法。谢谢大哥。岂有此理！还没有跟我离婚，就开始打我表弟的主意了。江依然居然为了景泽的事去苦苦哀求他大哥，他果然喜欢景泽。沈总，不管夫人喜欢谁，她现在都是您的夫人。况且你俩早就有了夫妻之实，你不如你就不如什么？不如你就趁着酒醉，死皮赖脸的赖在夫人房间，这样才能打破僵局啊！你胡说什么？你这是要我坐实酒后乱性的罪名吗？啊！您的名声都那么臭了，还用坐实吗？别说了，我绝对不会做出这么不要脸的事情。不如您今晚就趁着酒醉，就算死皮赖脸也赖在夫人房里过夜。您的名声早就坏了，不如破罐子破摔，用点非常手段留住夫人呀。江依然对我不忠，
既然已经嫁给我了，心里就不能还想着景泽。陆枫说的对，今晚你这么晚来我房间干什么？那个，我就是想来找你借2本医书。医书？你不是从娘家带了2大箱子医书回来吗？这几本是我注释过的医书，更容易看懂些。唉，他只是嫌我跟他没有共同语言，觉得我看不懂。这点我确实不如景泽博学。谢谢啊。沈庭川大晚上怎么这么奇怪啊？表哥，你找我是有什么事儿吗？坐。你在港城的时候帮过江依然？表哥，你都知道了。哎呀，当时就是顺手帮个忙，不值得一提。只不过当时很多人误会我们有私情，瞎传。我是怕你误会。恐怕不是误会。啊？你表嫂想嫁的人，不是我，是你。表哥，你别胡说。坐。你们匆匆一面，没有互留姓名，只怪我们2个人长得太像了，所以你表嫂回来见到我，就把我当成了你。这不可能！你表嫂一直想要嫁的人，都是你。哥，你别胡说！我胡说什么？如果不是这样，那怎么解释她婚后性情大变，结婚第2天就想离婚？她一定是发现自己认错了人，所以她后来见到你的时候，就一直向姑妈打探你的消息。知道你想出国留学深造，他还去找他大哥帮你铺路啊！用不了多久，你就会收到出国留学的录取通知书，到时候你就知道我说的都是真的了。这里需要做一个修改。好。出国留学的事儿办好了。太好了，林景泽可以出国了。江小姐，林景泽可以出国，你为什么这么高兴啊？江小姐，你是不是喜欢上林景泽了？你这个小脑瓜子瞎想什么呢？那你为什么那么操心他的事情？我是因为，因为他之前在港城帮过我，所以算是报恩了。我还是有个问题想不明白。只是在港城帮过你，你就这么感恩图报？那沈总还救过你的命，你怎么还这么讨厌他？救过我的命？是啊，沈庭川还救过我的命。还有啊，当初是你逼着他娶你的，怎么现在您又一心只想着离婚呢？上一世，沈庭川的确间接害死了我，可这一世，他不光救了我，还为了我把苏浅浅送进了监狱。根据我的观察，沈总这人还是挺好的，对你也不错。要我说，就别光想着离婚，您跟沈总2个人在一起。好了，小玉，我现在只想尽快离婚，回去好好陪我的家人。至于什么情啊爱啊，先不考虑。景泽他爸死得早，我就景泽这么一个儿子，他一个人却想着去那么远的地方，他万一有个闪失该怎么办呢？哎呀！好了好了好了，是不是做错了？表嫂她难道真的喜欢我？景泽，表弟，这出国啊需要用钱，我这个卡里……表嫂，这些钱我可不能要，您太客气了。哟，您倒是热心肠，出钱又出力。
姑妈，依然，你的钱我们不能收，不能收啊！这出门在外得需要置办东西，这钱啊，姑妈您就收着吧，不然啊，我这心里难。哎妈，我明天就要出发了。哎妈，走了。啊！哎妈，走了。好。林景泽终于要出国了，只要他不受伤，不研究医疗系统，那爸爸这一世的命就保住了。江依然，要是舍不得，可以收拾行李跟他一起出国。有病！表嫂，我表哥比我好千万倍，如今你们已经结婚了，还请你好好珍惜眼前人啊。这是什么意思？他该不会以为我喜欢他吧？沈总，我有点事情想跟你说。说吧。我想回娘家住几日，可以吗？景泽出国了，他连跟我住在一个屋檐下都不愿意了。我是有些医书上的问题，想问我爸。你不用找借口，去吧，爱住多久住多久，住到离婚都行。好。嫁过来还不到2个月，就这么迫不及待想离开了吗？哼！沈老夫人，听说江依然要离婚，都跑回娘家去了。那是庭川体恤依然，让她回娘家住几天而已。沈老夫人，当初庭川为什么娶江依然，我略有耳闻。江依然现在要离婚也是好事儿，庭川又不喜欢她。但庭川喜不喜欢依然，外人怎么知道？哎呦，要是喜欢江依然，还用下药逼婚啊？要我说，思琪和庭川郎才女貌，他俩定过娃娃亲呢。要不是有江依然这一出，我们俩都是亲家啦。思琪啊，是个好姑娘，肯定啊能找个更好的对象。我们思琪自然是好的。思琪大学毕业还没找到工作，不如让庭川在公司给他安排个职位。这做不成夫妻也能做兄妹嘛，让庭川多带带他。好吧，我跟庭川说一声。今天晚上我们就不走了，让思琪和庭川多交流交流。我本想说服沈老夫人认下你这个儿媳妇儿，没想到她那么维护那个江依然，只能让你跟沈庭川多接触，让他爱上你。沈夫人的位置迟早是你的。我知道了，妈。果然还是妈做的饼最好吃。只要你喜欢吃，妈就经常给你做。妈，我能不能永远待在你身边啊？都已经结婚的人了，怎么还说这种胡话？你在家也住了半个月了，还是快收拾东西回沈家吧。可是我不想回去嘛。夫人，夫人，你快回去看看吧，沈总他出什么事了？陆凤，有话直说。夫人，您走了之后啊，杨夫人就带着杨小姐去拜访沈老夫人，结果那杨小姐就赖着不走了，还要在集团上班，天天缠着沈总。您再不回去啊，真出大乱子了。我当出什么大事儿了？顶多不就是我再多个妹妹吗？赶紧回沈家，这可是你当初千挑万选出来的良配。上一世，这个良配可是让我自生自灭。你说什么？我说，我现在就回去收拾那个小狐狸精。庭川哥，你怎么一个人在喝闷酒啊？我怕半个人吓死你。庭川哥，我来帮你倒酒吧。他怎么回来了？好晕。你是？
你就是杨伯母家的妹妹杨思琪，我叫江依然。啊，原来是嫂子啊！你的事儿我听说了，你的用意我也了解。嫂子这是什么意思啊？只要你不来打扰我清静，我可以让你心想事成。这么说，你能听懂吗？嫂子的意思是，默许我接近庭川哥了。这边第2间的卧室就是沈庭川的卧室，今天晚上啊，你就可以心想事成。江依然，怎么不晕了？哎，庭川哥，别追了。沈庭川一个大男人，他要是真喜欢你，用不着你往上贴。就是，我们沈总坐怀不乱，你呀，脱光了都没人看。你，哼！依然姐，你刚才说能帮我心想事成，是真的吗？你想让沈庭川喜欢你，你得为他花心思呀，先了解他的喜好。那他有什么喜好啊？他最喜欢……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他最喜欢喝绿茶，绿茶，还喜欢吃软饭。你给他准备一些什么疙瘩汤啊、鳕鱼炖豆腐啊。哦，他还喜欢健身、拳击。他喜欢什么？拖拖地、扫扫地、擦擦玻璃、打扫卫生啊，洗洗碗呐，差不多就这些。谢谢依然姐，你真是个大好人。不客气。哎呦我去！懂了。沈总，快醒醒！好消息啊，天大的好消息啊！哎呀，好消息，能有什么好消息啊？哎呀，来，我跟你说，真的，他真是这么说的？是不是天大的好消息？你凭什么觉得江依然在乎我？对我来说是天大的好消息啊！我不应该讨厌他吗？他下药逼婚，毁我清誉，我巴不得离他远远的。哎，沈总这该死的自尊心啊！沈总，夫人在意你，是不是就证明你不是你表弟的替身？有道理哦。那是不是就是说，表弟是我的替身？哦，是我对不住他了。嗯。你到底想干什么？吕仁心还真是海底针呐，私下里对我的爱好了如指掌，表面上却装作满不在乎。我真想撬开你这小脑袋瓜，看看里面到底装了什么。你的伪装差点就瞒过我了。沈庭川，我脑子里装了什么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你脑子里的水你倒倒啊！好，你醒了吧？江依然，你……我还有点事儿，我就先走了，忙着挣钱养家呢。不，如风，沈总，你说他是不是又在阴阳我沈氏集团没钱啊？看破不说破啊！哎，你，哇，下手真重啊！吴经理，这个月的营收不错呀。确实不错，这个月有几家会所找我们合作，加盟费相当可观。好，那从这个月起，每位员工的底薪涨30%。太好了，谢谢夫人，能有您这样的领导，真是我们的福气啊！
老吴愿意一辈子跟着夫人干。咱们养生馆新推出的养生茶做好了，我特意给您备了一些，您带回去给沈总尝尝。真是有心了。听川哥，尝尝。这是什么？养生茶。你明知道我喜欢绿茶，还偏偏故意送来养生茶，你这是反其道而行之，想故意引起我的注意。自恋狂。这是养生馆新推出的养生茶，吴经理特意拿给我的，让我给你尝一尝，你爱喝不喝？哎，我听川哥，你不喜欢这茶，我帮你倒掉。不用。既然是吴经理特意送来的，那我就尝尝。养生茶就这么难喝，能卖得出去吗？完了，我好像忘了给沈总的养生茶加糖了。没事儿，他觉得苦的话会自己加。走吧。妈，气死我了！为什么江依然那个贱人一来就能牵动庭川哥的情绪？早跟你说过了，不要轻视江依然，像她这样的美艳花瓶最难提防了。长得好看有什么用啊？这几天我发现庭川哥对她冷言冷语的，压根就不怎么搭理她。不能掉以轻心。据说江依然为了讨沈庭川的欢心，正在学拳击呢。拳击？妈，你这么一说，我倒是想到了一个教训江依然的好办法。你怎么又来了？还不是想你了。杨小姐，什么事儿？依然姐嘴上说是帮我接近庭川哥，自己却在这儿偷偷练拳击。你是想引起庭川哥的注意吧？还真是和沈庭川一样自以为是。你说什么？你到底想干什么呀？我呀，想找依然姐切磋切磋，好歹我也是练过3年拳击的，说不定还能指导一下依然姐你的动作。去找沈总，马上回来。怎么样，敢不敢跟我切磋？有什么不敢的？依然，依然，我没看错吧？没看错。庭川哥，救我！救我！陆枫，沈总，那刚才情况紧急，杨小姐可是学过多年拳击的，她要欺负夫人，我就马上过来给您报信了。谁知道挨打的不是夫人，是那个杨小姐啊。江依然，你肯定不是这几个月才开始学习拳击的，哪有人学了几个月就这么厉害？菜就多练啊！你够了，别以为我不知道你心里装的是什么鬼主意。你要是安分守己，我也不想去管，但你不该惹你嫂子。庭川哥，我真的只是想和嫂子切磋一下的，绝对没有别的意思。切磋？你一个学了3年拳击的人，跟一个刚学了几个月的人比试，
你管这叫切磋？就是杨小姐刚刚出手狠毒，招招都往我们夫人脸上打。得亏杨小姐学了几年拳击呀，这都打不过夫人。杨小姐，要不然你不是更惨？你个狗奴才，这哪有你说话的份儿啊！闭嘴！陆枫是我的脑子被门夹了的好兄弟，我更是我们沈氏集团不可或缺的人才。怎么到你嘴里变成了狗奴才？沈家容不下你了，自己收拾东西走吧。庭川哥，庭川说的对。伯母，哎呀，你还是赶紧回家去吧，东西已经帮你收拾好了。伯母，你不能赶我走啊！你不是答应过我妈妈要好好照顾我的？都怪你自己，不该存有欺负依然的心思。那我的命当初还是依然给救回来的，你欺负她就是欺负我。伯母，哎呀，行了，你这年纪也该找婆家了，总是住在我们沈家，对你名声也不好，还是赶紧回去吧。我不服！之前明明是我跟庭川哥定了娃娃亲的，可偏偏这个贱人横插一脚，我哪里不如江依然了？你哪里都不如江依然。确实哪里都不如依然，我呀就认依然做我的儿媳妇。庭川哥，我还有一个问题要问：江依然之前下药逼婚，你明明很讨厌她的，现在为什么要这么偏袒她？天天给你摆脸色，还不跟你同房，你难道就不觉得憋屈吗？我杨小姐，看来不清楚庭川的喜好，强制爱，懂吗？他就喜欢我这个调调，我越不，他越爱。其实，哎，行了，快走吧。哎，走走走。江依然，你给我等着！哎，哥，强制爱。今天谢谢你替我解围。我之前说过，我会维护沈家的。哎，这江依然，到底哪句话是真的，哪句话是假的？什么事儿？一会儿的酒会，你能陪我一起去吗？酒会？上一世就是在这个酒会上，我遇到了李斌。你怎么了？是，我就是一点低血糖。那我一会儿让厨房给你煮点甜糖过来。那今天的酒会我不去。为什么？因为养生馆正在研制新品，我得去盯着。那好吧，工作要紧。上一世，就是因为我在酒会上大闹，被沈庭川赶了出去，然后我就遇到了我这一辈子的噩梦。李氏集团的公子哥李斌。贱人，当着我的面勾引我老公！你疯了！这是陈氏集团的陈总，我们在这工作。沈庭川，别以工作为借口，你记住，我是你老婆，不然的话，你简直不可理喻！沈庭川，你凭什么这么对我？
李斌的出现，让我渴望爱情的心死而复生。我以为人生出现了转机，可是，一切都是阴谋。斌哥，依然，我终于等到你了。资料拿到了吗？所有资料都在这里面。斌哥，你带我一起走吧。可是，我只想要资料而已啊。斌哥，你竟然联合奸夫一起窃取商业机密，江依然！沈天川，从那之后，沈天川把我放到了偏远的私宅3年。沈天川，沈天川！原谅我。我下药逼婚，不至于让沈天川恨我致死。真正害死我的是李斌。这也是你再纠缠我，一定让你付出代价。江小姐，你快去酒会看看吧。怎么了？杨思琪到处编排您和沈总，说了很多过分的话，这要是被媒体报道出去，就不得了了。我知道您不在意这些虚名，可是沈总向来注重名声，不能这么由着他诽谤吧？都说什么了？什么难听的话都有，说的最多的就是您和沈总关系不和，他还说沈总床上不行。备车。是。你也来了，好久不见，好久不见。你都不知道这个江依然有多卑微，用尽手段，听川哥都不理他，是吗？江依然还做了什么？哎，我跟你说，那你不如直接问我这个正主呢。你怎么来了？我不来，让你继续在这编排我。编排？那你倒是说说，我哪里说错了？你说我用尽手段，沈庭川还是不理我，难道不是吗？那就眼见为实吧。小玉，去告诉沈庭川我来了，让他过来找我。好。你就装吧，庭川哥现在正和几个大佬谈事情，怎么可能因为你过来？真是不自量力！他下药逼婚，沈总才娶的她，怎么可能为了他舍弃工作？就是，沈总刚刚明明是一个人来的，想必是不想带上他们，竟还巴巴的跟过来，真是忍不起自己的位置。快滚回家吧，别在这丢人现眼！小姐，我们以前是不是见过？我只是想跟你认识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滚开！这位可是沈氏集团沈总的夫人，还不快放开你的脏手！放开他！沈总，我没有别的意思，只是看您夫人有些眼熟，想认识认识。我警告你，再敢骚扰我夫人，别怪我对你不客气。哼！
没事吧？没事，谢谢你帮我。不用客气，是我来晚了。沈总竟真的放下工作赶过来了，看来沈总和沈夫人是真爱啊！是啊，看来传言不可轻信呀。我去找我妈。是吧？夫人，你没事吧？走，我们进去吧。啊，好。你没事吧？没事，我们快进去吧。啊，好。你怎么还在这儿？江小姐，你为什么见到我总是故意惊慌？你想多了，我还有事，先走了。我真的很想知道原因。我们是不是之前见过？我对你总有种似曾相识的感觉。没见过，请你以后不要再缠着我。江小姐，你怎么了？身体不舒服吗？没事。小雨啊，今天李斌来找我的事，千万不要告诉沈庭川。哦，好。不过，你为什么这么害怕那个李斌啊？我为什么这么害怕李斌？对啊，这也是什么都还没发生呢，我干嘛要怕他？没事，你先出去吧。好。李斌是我的心魔，我必须要战胜他，才能解救我自己。怎么大白天一个人喝酒啊？有心事啊？沈总今天不上班啊？恰巧今天我也烦闷，就给自己放一天假。你烦？你为什么找我喝酒啊？而且你不是讨厌我吗？你怎么……看见我岂不是更烦？其实我现在也没那么讨厌你。我的意思是，我们还有3个月就要离婚了，想到这儿就没有那么讨厌你了。也是，这么想想，我心情也好了。可是，你还没回答我呢。你烦闷为什么找我喝酒啊？你怎么不去酒吧里找你那些好哥们儿？出去喝酒还得花钱吗？沈庭川，我离开之后，到时候养生馆的连锁业务就能步入正轨，你就不用这么省了。这养生馆从来都是女子打理，你离开了，这该找谁打理啊？自然是你下一任夫人啊。江依然，我的名声都被你给毁了。我一个大龄剩男，还二婚，哪里还有好姑娘愿意嫁给我？这是你的私事，我管不着。那你不用对我负责吗？你喝多了吧？那想对你负责的姑娘多了去了，我还是算了吧。是往这儿走的吧？是啊，就是往这边走的。今天我们李氏集团小少爷要包场，赶紧走，赶紧走！凭什么呀？我们大老远来的。就是啊，我们都预约过的，凭什么不让进？就是，让我们进去。不许进！让我们进去！不许进！哎，赶紧滚蛋，不然别怪老子动粗！嘿，
我们排了半个月的队才排上号的，凭什么他说包场就包场？让我们进去！凭什么不让我们进去啊？快让我们进去！越愤怒越好。你怎么有空来养生馆？怎么，我不能来吗？沈总，请。这茶怎么跟上次味道不一样？甜甜的。沈总，上次我真不是故意忘记给你放糖的。没事吧？你跟他有仇？算不上。那只是对他有怨。怎么这么说？因为你看他的眼神有故事，跟看我时候不一样。看你的时候什么样？冷漠、疏离，像看一个陌生人。夫人，不好了，你快出去看看吧。怎么了？那个叫李斌的又来了，说今晚要包场，带着保镖这赶人呢。什么？李斌，你到底在干什么？你终于肯见我了，江小姐。你们在门口等。江小姐，有事我会叫你们。说吧，什么事儿？我到底哪里得罪你了？你为什么不能给我一次机会？因为我讨厌你，我讨厌你这张脸，我一看见我就恶心。原来是因为这个。其实，这也算不上是一个难题。你要干什么？你干什么？既然你不喜欢，那我就毁了他。哎，沈总，你回来的正好。那个老夫人说让你去接夫人，然后晚上一起吃个饭。你告诉老夫人我有事去不了，你去接吧。怎么啦？跟夫人吵架啦？吵架？我跟她就是过路夫妻。哎，沈总，你可别闹。据说老夫人晚上还请了夫人的爸妈一起吃饭呢。这个节骨眼上，千万不能出事儿啊！陆枫，你觉得李斌怎么样？李氏集团那个？哦呦，我跟你讲，他可是出了名的才子，而且长得比你那个长得有点帅。是，表弟和李斌都是多才多艺，不像我，一个学管理的，无趣的很。唉，算了，何必让父母担心啊？我自己一个人伤心就是了。我去接。喂，不用你。你这个疯子！江逸然，不知道为什么，从一开始见你，我都觉得似曾相识。我喜欢你。你放开我！沈庭川，他有什么好的？你为什么就不能再给我一次机会？你说你喜欢我，到底有多喜欢？嘘，夫人和李斌在里面说话呢。
那当然是很。你少在这虚情假意，你看上的不是我，你看上的是我沈家竞标项目的机密。果然是个聪明的女人。不过我喜欢你也是真的，只要你跟了我，我保证你会是全天下最幸福的人。你比我想象的更无耻。江逸然，你敢打我？就算是10个你，也比不上1个沈庭川。他正直善良，做事有底线有原则。你不过是一个卑鄙小人，你拿什么跟他比？你不配！江逸然，你别不识好歹！你干什么？干什么？你放开我！我今天就得得到你！没事吧？你不是走了吗？幸好我回来了。我警告过你，可你不长记性。那么今天，我就让你长长记性。沈庭川，你想干什么？沈庭川，你别过来！沈庭川，我知道错了。晚了，带夫人先回去，把门关上。好，沈庭川，小心！沈庭川，你，我知道错了，真的知道错了。你看在我爸的份上饶了我。过来，妈，走你！你怎么能和依然分房睡呢？今天我就替依然做主了啊！你俩必须给我同房。我真的没有别的想法，但是这具一床被子怎么睡啊？一人一半床，被子给你。可是这样晚上你会冷的吧？这是想邀请我同盖一床被子吗？那就委屈沈总了。江逸然，你是在关心我吗？冻死你算了。伤得重不重啊？这真吓人啊！可不是吗？出什么事儿了？夫人，沈姑妈和林少爷回来了。谁？林景泽这么快就回来了？景泽回来，他就这么激动？林少爷在国外遇到枪战，伤了右手，沈姑妈正哭着伤心呢。我去看看。表弟，你右手，你伤的是右手。表嫂，别难过，医生说了，我会慢慢好的。好到什么程度？我不知道。怪我，都怪我，我不应该求大哥让你出国留学的，都是我的错。表嫂圆了我出国留学的梦想，我开心还来不及呢，怎么会怪你呢？别伤心了，在这休息一下吧。
沈庭川，你相信命中注定吗？相信。等我们离婚了，你可以嫁给他。如果家里不同意的话，我帮你去说。我嫁给谁？景泽？我嫁给他干什么？你不是喜欢他吗？谁说我喜欢他了？江依然，我都知道了。你知道什么了？江依然，你从大婚第2天就性情大变，一直对我冷若冰霜，直到你遇见了景泽，你就开始时刻关心他。究其原因，就是因为我们2个长得太像了，你把我当成了景泽，嫁错了人。沈庭川，我跟林景泽真的没什么。江依然，你就别掩饰了。景泽当初在港城帮过你，比我认识你早一些。我没掩饰。那你为什么那么关心他？我那是因为姑妈对我好，所以我才对她好的。借口掩饰，江依然，你就是因为他帮过你，你才喜欢他，那我还救过你的命呢。既然我们俩长得那么像，为什么你就不能喜欢他一半，喜欢我一半呢？什么跟什么？表哥对我那么好，要是表嫂真的喜欢我，我绝对不能对不起表哥。表弟，你这手伤的这么重，要去哪儿啊？没事，我伤的是胳膊，又不是腿。伤的是胳膊？那你伤的胳膊是不是不会影响到手啊？那手还用做手术吗？我说话是不是太过分了？江依然已经那么难过了，到了这个时候，我怎么能逼她喜欢我呢？唉，本来是想哄哄她，我怎么能冲她发火呢？唉，算了，还是去解释一下吧。实在不行，讲点表弟的事情，哄哄他。我回帝城就是因为这里有最好的医疗团队，医生说只要好好治疗，就可以恢复如初。真的吗？那太好了呀！人生轨迹改变了，这样爸爸的命就保住了。等我的伤好了以后，我会继续出国完成学业。等学成归来，我就打算在京市发展，在那里娶妻生子。就不回帝城了，所以表嫂，你就对我死心吧。什么死心？你我之间两清，我们是不可能的，所以你能不能别跟表哥离婚？林景泽，你要不要脸啊？我帮你是因为姑妈对我好，我才帮你。你要再乱想我，我抽你啊！表哥害人不浅啊！我错了，表嫂，你别跟我一般见识啊。那个，刚才的话就当我没说过。江依然真的不喜欢表弟，他喜欢的就是我。好一招欲擒故纵！我为刚才的事情向你道歉。这茶不错。你喜欢喝，我以后每天给你泡。每天？
你是不是忘了我们的1年之约了？3个月之后我们就离婚了。好了，江依然，你真是我见过最沉得住气的女人。不得不承认，这几天我也开始对你心动了。沈庭川，你有病吧？江依然，你能不能不要再装了？我刚才都听到了，我现在很确定，你不喜欢林景泽。你该不会以为我不喜欢林景泽，我就该喜欢你吧？难道不是吗？你要是不喜欢我，当初干嘛下药逼婚？而且你婚后性情大变，我也想明白了。你这就想明白了？婚礼上你把我妈气得吐血，你明白，嫁过来之后肯定日子不好过，所以你就以退为进，故意说要离婚，欲擒故纵。你脑洞真大呀！你去写小说吧。嘿，江依然，别不承认，除了这些理由，还能有什么？你真想知道？那我就告诉你，当初我和我几个姐妹打赌，看你能够对谁动心，结果你就一直冷冰冰的。他们还说你身边一个女人都没有，可能是那方面有问题，所以我才下药试探。试探？所以江依然，你是为了试探我行不行？江依然，你从来都没有喜欢过我，对吗？沈庭川，我说的都是假的，对。江依然，你真是里子面子都不给我呀！对不起。庭川，今天给你带来一个好消息。我现在还能有什么好消息啊？苏浅浅的案子结了，判了5年。那也算他罪有应得。对了，我听说你和江依然马上要离婚了。哎，兄弟懂你，你赶紧把这个好消息告诉江依然。1审2审你出了那么多力，他肯定会特别感谢你，顺便让你俩增进感情。明天就是约定去民政局的日子了。他的心里没有我，就算把苏浅浅的事情告诉他，也无济于事。天涯何处无芳草，离了再娶一个就是。全京城的世家女，我只喜欢江依然一个。哎，兄弟，你这话说的也太晚了吧？全帝城世家女你才见过几个？2年前，我刚接手沈氏集团那会儿，媒体大肆报道，很多世家女都对我很感兴趣。不论我走到哪儿，都有姑娘围追堵截。可那么多姑娘里，我一眼就看到了江依然，她明媚飒爽，笑容灿烂，所以那天在酒会上，我就被她深深吸引了。谁也没想到，后来会发生这么多事情。江小姐，你听到了吗？沈总2年前就喜欢你了。原来上一世，我和沈庭川本是双向奔赴。江小姐，既然你们两情相悦，是不是就不用离婚了？江依然，我们可不可以不离婚？我说过，我不喜欢你。你现在不喜欢我没关系，只要你不喜欢别人，我就有机会，对吧？之前是我狭隘了，纠结着过去的错误，不肯接受当下的幸福。现在我终于看清了自己的内心，你再给我个机会好不好？纠结着过去的错误，不肯接受当下的幸福，我又何尝不是呢？给我个机会，全当冷静期1个月。如果到时候你还不能改变心意的话，那我放你自由。我也许
该再勇敢一次。